安顺国会议员政治秘书吴家良律师于2020年11月1日的新闻稿。安顺火箭线爱心，旺财珠首线华社。但愿人人三餐温饱，火箭永远关心您。安顺火箭服务队日前在八尾巴寿博达马路大会堂派发1200个旺财珠手与安顺人民，并得到人民的热烈支持。于仙珠手在短短一小时内被索取一空。此派珠手活动全程依据安全作业程序，从填写出席者名字、制测体温，到人人戴上口罩，安顺火箭服务队力求做到，人人领了珠手开心，也在回家时安心。安顺社青团团长吴家良表示，在安顺国会议员尼克敏的带领下，安顺火箭服务队除了如往常翻地协助人民解决民生问题，也在管制令期间到处协助有需要帮助的人民，从派发免费早午餐、挨家挨户派发希望袋及25万片免费口罩，至派发奉财珠手，充分展现了病毒无情，火箭有爱的精神。尼克敏政治秘书也衷心感谢所有默默准备幕后工作的义工们，以及愿意赞助价值不菲珠手的热心商家们，并强调安顺火箭服务队会继续坚守岗位为民服务。